人生病了，你去医院看医生，医生会拿听诊器帮你检测一下你身体的状况。那车子底盘有异音，我们也会拿电子式的听诊器来检查底盘的异音，帮你把异音抓出来。那大家跟着镜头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施工状况。这是汽车医生今天的工具仪器设备，这电子检测仪器。我们来看这台车，看好检测异音。那我们该如何检测呢？那目前底盘有好几条听诊线，那我们准备安装在车上听诊。异音检测，我们现在进行录试，看听话没啊？现在声音从哪里出来？哦，大家有没有听到？哐哐哐哐哐哐，非常的明显。那我们现在上听诊器后，我们再做测试。我们听诊器安装完成后，使用听诊器来检测一下。那我们安装了4条线路，分别为1、2、3、4。那这条线路我们经过测试，来看看哪里的声音比较大。那这边是不平的路段，那我们先测试一下第一个线路。第一个线路还好，那我们变换第二个线路，这个比较明显。那我们再切换第3，这个更明显。最后我们切换到第4个，这个不明显。我们先回来第3，这个就很明显了。那我们确定是第3个了。我们回去来看一下线路第3个是什么问题。喂 ，Hello， 我们透过简单的电子听诊器把这台车的异音抓出来了。那现在我们准备更换零件，零件更换后我们再来测试一下，那问题就解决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那为什么抓不到呢？如果想知道的，欢迎底下留言告诉远爸。